大家好，最近这个国内的 C-Dance 2.0真的太牛逼了。这一期呢，我给大家做个测试，测试一下这个 C-Dance 2.0的到底有多牛逼，做出来视频简直太惊人了，可以说段建言都可以下岗了。视频的结尾呢，附 C-Dance 2.0的白嫖方法以及一些实用心得，大家记得看完了。下面我就来看一下我做了几个视频的效果。娘子，千万不要偷吃，把我财运抢了去。别急，我吃了皮，馅儿留给你，财运准都给你了，一起发财啦！看完这个视频，大家被惊艳到了，这简直就是跟拍的短剧画面差不多了，人物逼真以及动作的真实性都非常高。这个视频我给了一张 AI 图片，直接是 AI 生成的，提示词也很简单了，然后生成视频的提示词加上这张图片，就可以生成这整个15秒的完整视频了。然后这个图片的提示词非常简单了，就是帮我生成一对面容精致的古装男女，两人站在一起正面。然后呢，这图已经生成了，我选的是最后这一张，精致，而且看起来舒服哈。然后呢，就根据这个，把这张图直接就是跟我传了刚才这个 AI 图片啊，然后选的 C-Dance 2.0 Fast， 这边呢不论是2.0还是 Fast， 它都不支持真人人脸啊，所以刚才生成的 AI 图片是可以使用的。然后提示词呢就是古装言情剧、除夕团圆饭、大明湖天堂，满桌的三人女还围着吃饺子，每个人都洋溢着节日的气氛。然后这边有分镜1，中景2秒，参考什么？然后分镜2 4秒，分镜3 5秒，分镜4中景4秒，也就是这样组合起来。然后我们要生成这个15秒的这个视频哈，然后就全程参考，然后直接75个积分就可以用了，就是生成了我刚才那个视频。然后同样的提示词及图片，我在豆包这边呢直接使用的话，它这边提示出现出于肖像保护考虑，C-Dance 2.0暂不支持上传真人人脸素材的作为参考哈，所以它这边不给我生成了，但是它也提示这个视频设置消耗2个视频生成额度，也就是没用了。而且一个重要的信息就是预计等待5个小时，这时间太长了。那就是豆包这边生成，你肯定要在豆包这边先生成图片，再根据你的提示词生成视频，这样也是可以的。然后呢，还有个，你们看一下刚才这个视频呢，它其实把对话全部都对好了，就是对话都是准确的，但是动作有点那个氛围也是足够的，但是有最后一个动作不好，就是女主把碗里的饺子也夹给了男主，结果呢，你看一下他后面这个，就是这个视频，千万不要偷吃，把我财运抢了。一起发财！你看他最后就是把饺子放回那个桌子的碗里边，他没有夹给男主，所以这一方面还不是很理想，但整体效果还不错了。接着我在小云雀网页端也使用了 C-Dance 2.0的生成视频，图片还是上面那个图片呢，然后提示词如下，就是古装言情剧，京城繁华夜市元宵灯会十分热闹，分镜于3秒，分镜了中景4秒，近景5秒。然后马年新气象，这个女主说了，老公不要偷吃我的糖花。然后呢，后面就是两人欢笑从人群中消失。这个视频呢，我们看一下效果。马年新气象，老公不要偷吃我的糖话，不偷吃都是你的。谅你也不敢。
这整体的生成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画面清晰，然后氛围达到了我们要求的氛围气氛然后分镜呢几个分镜它做的都非常好，然后这个点就是这个提交的时间呢，你看一下我这边提交的时间是不一样的。小云雀这边我提交申请的时间是19:47嘛，就2月25日，然后生成的视频的时间是2月25日20:42，也就是说大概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小云雀就把这个15秒的视频生成了，那说明它效率比那个极蹦高很多，极蹦生成大概要4-5个小时吧。然后第一个视频我是用极梦端的 Cadence 2.0去做的。其实现在要使用 Cadence 2.0有3种方法，分别是极梦、豆包、小云雀。网友评价小云雀效果最好也是最好用的，可能是免额度比较高。极梦呢效果也很好，但是每天赠送的积分来看呢，其实只够制作一个15秒的视频。而小云雀虽然有积分赠送，但是积分比较多有130个积分，所以大概可以制作2个15秒的视频。而豆包的话，每天有10个视频制作额度，用豆包Cadence 2.0生成15秒的视频的话，会消耗2个额度的。所以也就是说，用 Cadence 2.0模型可以在豆包生成5个15秒的视频，还是比较足够的。对于我们日常的一些小作者来说，这已经大概可以生成7个、8个15秒视频，对做短视频的来说还是足够的。但是用人物肖像的话呢，会提示不能生成，这个的话需要先用 AI 生成图像，再来根据图像生成视频，就可以解除这个限制了。然后呢，说一下使用 Cadence 2.0的话，其实还是比较满意的。效果非常不错，但是有个问题就是免费生成视频的等待时间太长了，动不动就6个小时。运气好的话，或者是空闲的时间呢是大概1个小时多吧。即便是加速呢，忙时也要4个小时。也就是说，这个效率真的很低呀。付费生产的话，成本高，但对小作者来说十分不划算。目前呢，体验一下还是不错的。好了，今天的 Cadence 2.0模型呢体验测试到这里吧。大家如果对大家有什么帮助呢，记得点赞关注一下。